我靠，孔雀，印度的国鸟。虽然我的房间又脏又破又乱，但是我的窗户外面有一只孔雀。哎，它似乎非常的警惕，它可能听到了一点声音，但它没有发现是从哪里传来的。这个真的很大一只，而且它很漂亮。有这个背后有这个羽毛的，应该是公孔雀是吧？雄的孔雀。看看这个角度可能好一点。哇塞，它是那种真的宝石玛瑙蓝颜色的脖子。哇，翡翠绿的这个背后的羽毛。哥们儿走了呀，不多留一下。真的很漂亮。今天中午刚和我那个印度室友一起结束了午休时间，他带着他女朋友又出去了。不知道他俩睡完觉之后，这床怎么总是这个样子的？这床单都飞了。虽然我的这个房间生活环境很艰苦，但是我的窗户外面有孔雀，还是挺好，不错。现在要去买点东西。前几天我那个前室友他又来了，然后把他的一些东西带走了。之前这个位置的时候，这里贴了一个长方形的一个小镜子，就是淘宝大概20块钱一长片那种的，他给带走了，好像带回家了。我这个要重新买一个镜子。然后还有一个比较绝的是，他把我们宿舍的锁带走了，因为锁也是他买的，然后呢是他的私人物品，他带回他的，我不知道是新宿舍还是新家租的房子还是什么的，反正我现在得去市场买一个新的锁，要不然这个房间只能拴上，锁都锁不了。哎。